常言道，撞衫不可怕，谁丑谁尴尬。在生活中与他人撞衫是件非常尴尬的事情，而对于靠美貌营业的女明星来说，撞衫这种事更是千万不能发生的。毕竟女明星处处都在比美，谁也不想被艳压，可偏偏这种事故还不少呢。日今天我们来盘点一下娱乐圈中那些撞衫的女明星吧，究竟谁是撞衫王者呢？第一组 Angelababy 周也孔雪儿连环撞。周也在前段时间的活动中穿了一条浅蓝色的挂脖连衣裙，胸前的镂空设计若隐若现地展示着野子完美的身材，闪耀的钻石更是让她显得十分贵气。不得不说，周也冷脸的时候颜值还是很高的，精致的五官配上清新的裙子，豪门千金的气息扑面而来。不知道是不是这条裙子太好看， Baby 和孔雪儿也在不同场合穿过同款连衣裙。虽然 Baby 演戏不行，但人家的颜值可是实打实的，再丑的衣服穿在她身上也能别有一番风采。比起裙子，她的脸显然更加吸睛。虽然比周也年长了十来岁，但在穿同一件衣服的情况下， Baby 无论颜值还是身材都不逊色。身为女团门面的孔雪儿颜值也不低，眼大脸小，是个标准美女。蓝色的连衣裙和黑色的蝴蝶结又为她增添了几分俏皮感，整个画面还是很有氛围感的。总的来说，因为三位美女长得都还不错，所以这次撞衫也算各有千秋。第二组，鞠婧祎撞衫杨幂、任敏、王楚然。不久之前，鞠婧祎在社交平台更新了一组库存照片，照片中她穿了一款黄蓝色拼接毛衣，恰好跟被称为时尚女王的大幂幂撞了衫。不过这两个人的气质完全不同，鞠婧祎画着标准的居士妆容，披散着长发，只留一朵小粉花做装饰，整个人破碎感十足。而杨幂更追求少女感，她特意扎了两个俏皮的丸子头，还留了两座龙须刘海修饰脸型，整个造型可爱又减龄。但不知为何，这件毛衣穿在杨幂身上莫名显得她有些臃肿，给人一种微微发福的感觉。相比之下，还是极具氛围感的鞠婧祎更胜一筹。说起来，这也不是鞠婧祎第一次跟别的女明星撞衫了，此前她穿过一条黄色带羽毛的吊带裙，恰好与当红小花任敏相撞。鞠婧虽然个子不高，但她肤白貌美，妆容精致，又会用各种亮晶晶的饰品营造氛围感，看起来特别吸睛。任敏的五官就平庸许多了，简单的丸子头造型也没什么亮点，整体效果远不如小鞠。鞠婧祎还和新晋古装美女王楚然撞过衫，两人都穿过同一款牛仔套装，鞠婧祎是波浪卷发配同色系的贝雷帽，妩媚又可爱，妆容倒没什么好说的，她画这个半永久妆就没丑过。王楚然就简单编了下头发，没什么装饰，在精致度上逊色不少。不得不说，在撞衫这种事上，小鞠还是很稳的，毕竟他对美的执着也算是人尽皆知。第三组，关晓彤撞衫热巴，张雪迎、周杰琼。如果说鞠婧祎在撞衫这方面是常胜将军，那晓彤妹子就比较惨了，她基本每次都输。此前关晓彤在拍杂志时穿了件绿色的荷叶边上衣，搭配超大的黑色蝴蝶结和单马尾，尽显少女的灵动俏皮，单单看她的话，整体也挑不出什么毛病。但巧合的是，迪丽热巴在另一本杂志上也穿了同一件衣服，不过她走的是大女主风，飘逸的长发和半露的香肩完美展现成熟女人的韵味。虽然两个人走的风格不同，但在气场强大的热巴面前，关晓彤还是显得略微土气。同年龄的小花里，关晓彤和张雪迎也撞过衫，两个人都穿过一款彩色吊带长裙，张雪迎是标准的夏天搭配，长裙加凉鞋看着清凉舒爽，脖子上戴个小配饰，既秀了锁骨又凸显了她修长的脖颈。关晓彤的穿搭就有点令人费解了，首先大骨架的她是不适合穿这种没有任何修饰的吊带裙的，会显得她整个人特别臃肿。其次，小彤妹子最吸睛的就是她那双大长腿，不仅没有展现出来，还搭配了双奇怪的靴子，整体造型看起来相当笨重。毫无疑问，这一局又是关晓彤败。除此之外，关晓彤还和女团成员周杰琼撞过一款军绿色的连体衣。周杰琼是女团门面，颜值身材没什么大毛病，一头金粉色的长发让整体造型显得更加潮流，唯一一个脖子粗的缺点也被她用头发巧妙的修饰了。而关晓彤则搭配了一个大光明的丸子头，虽然拉近看五官还是挺精致的，但整体造型略显土气，尤其是配上她背包的姿势，妥妥的乡村女企业家即视感。小彤妹子明明长得不差，身材也特别好，却每次撞衫都被碾压，看来她真的得在穿搭方面下下功夫了。第四组，唐嫣撞衫杨幂、颖儿。唐嫣最近也频频与其他女明星撞衫，年初的偏分大波浪加威领黑裙造型，竟然撞衫了自己曾经的好闺蜜杨幂。唐嫣显然更甜美一些，嘴角微微上扬，笑也
眼盈盈，初代甜妹脸果然名不虚传，大幂幂则更偏向成熟风，举手投足间都散发着妩媚慵懒的气息。不得不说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八五花的颜值还是很能打。除了杨幂，唐嫣近期还和颖儿穿了同一款红色连衣裙。唐嫣的个子很高，这条裙子穿在她身上还是很有气场的，一双大长腿更是吸睛，御姐感十足。不过唐嫣显然更偏爱少女风，还特意留了齐刘海和蓬松丸子头来维持自身的甜美，但这两种风格结合在一起有那么一丢丢奇怪。相比于风格杂乱的唐嫣，颖儿就显得清新许多了，一头披发配上几个简单的发夹，整个人端庄大气，颇有种贵妇的感觉。这两种风格大家更喜欢哪一种呢？杨幂的时尚审美也是不赖的，但是马有失蹄人有失足。杨幂在一次机场穿搭中穿了一件深蓝色的长款牛仔衣，然而在内搭上却是白色U领衫加破洞牛仔裤，没有将优势发挥出来。反观和她穿了同款外套的宋妍霏，在下半身的搭配上选择了一件蓝色的牛仔裙，鞋子选了一双白色的马丁靴，显得腿又细又长，还非常有层次感。不愧是靠穿搭出圈的穿搭达人宋妍霏，在搭配上确实有一套。这次杨幂落败了。第五组，刘亦菲撞衫唐山赵丽颖。颜值高的女星千千万，但是像刘亦菲这样的神仙姐姐却只有一个。凭借着自身的优势，常常在比美中大获全胜，就连韩国女神孙艺珍也是她的手下败将。首先在气质上就输了，和唐嫣比美也不落下风。同样是黑色的吊带皮裙，唐嫣给人的感觉是非常甜美的，但没有将这条裙子的风格演绎好，而刘亦菲本身清冷的气质为她添了不少彩，是一种冷傲的御姐范。当神仙姐姐遇到收视女王赵丽颖的时候，两人居然不分上下，都是长相看似温柔贤淑，气场却十分强大，有种不怒自威的气质。这一款吊带刺绣薄纱裙，两人都穿出了各自的味道，一个仙气飘飘优雅大方，一个高贵冷艳霸气侧漏。第六组，杨超越撞衫欧阳娜娜。杨超越和欧阳娜娜都经常和其他女明星撞衫，而两人撞衫也不止一次，她们都是甜美系少女，所以衣着风格难免重复。像是这件秋冬系列的学院风套装，杨超越和欧阳娜娜就分别在活动上穿过，杨超越内搭水手服，而欧阳娜娜内搭白衬衫，看起来都十分甜美可爱。但欧阳娜娜搭了一双绑带短靴，所以多了点酷酷的感觉，这套造型两人都蛮适合的。第七组，李沁撞衫宋茜。娱乐圈姐妹花也撞衫了，不止衣服撞，连发型也撞，不仔细看还以为是双胞胎呢。这种公主秀设计的衣服十分普遍，但不是每个人都适合。如果肩膀比较宽，背比较厚，穿起来就会显得虎背熊腰，但如果肩膀太窄小，又会撑不起衣服。李沁和宋茜两人都穿出了不同的气质。要说撞衫史上最尴尬的场面，就是那种全方位都不如人的，周冬雨必定有一票。撞衫苦力娜扎，颜值、气质、身材、造型都抵不过。娜扎看着像甜心小公主，周冬雨像小男孩穿女装，满满违和感，脖子上的细带尤其雷人，这是胡乱打个结就出镜了吗？值得一提的还有张雨绮与金智妮的较量。按理说身形时髦又丰满，气场强大又带感的爱豆金智妮是怎么也不会输的，但无奈张雨绮亦是凹凸有致，一身娇肉还拉低胸口，小秀事业线瞬间性感 up， 再加上那艳若桃花的眼以及百般妩媚的神情与姿态，实在过于撩人，无论男人还是女人肯定更爱琪琪子啊。所以撞衫这事儿看着简单，仔细分析一下其实门道很多，颜值、身材、气质以及造型和款式的选择等等都会影响发挥，想要胜出可不简单哦。如果实力不够强劲，最好还是派造型师多打探对手情报，避免撞衫吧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喜欢视频内容记得点赞关注，同时也欢迎大家留言讨论哦。